说起会席料理，一般都会想到雅致的环境、珍贵的食材，还有庄严的仪式感。最近在环宇城新开了一家藤原不二，主打的就是会席料理。他们家在南京开了很多年，口碑一直都很好。在南京的主城区很难找到有这么多包间的吧？1楼和2楼加起来一共有30多间，竟然还有藤原专属的内部电梯。包间的选择也很多，都是用熊熊起的名字。然后在菜单上发现了这个彩蛋，这么用心做出的美食，真的很让人期待啊！有精致私密适合约会谈事情的2人包，还有适合团建、家庭聚餐、商务宴请的6人包。最大的一个包间可以坐25个人，还有一片很大的露天外摆，适合打卡拍照。菜品的口味不用多说，在南京有这么多家店，口碑都很好。8分生食牛肉、刺身，所有的食材都很新鲜，肥而不腻，入口即化。独立包厢式，私密性好。如果你对料理品质有更高的追求，这家环宇城新开的藤原不二水与尊会席料理一定不能错过。